少女表示今晚爸妈不在家，想把少年带到房间玩点好玩的，可少年却霸气回绝，表示自己只爱学习。这天大雄放学直冲回家，做了个旷世决定，那就是每天不学够24小时绝不休息。虽然他的表情充满着坚毅的决心，可这样的事儿每半年就会发生一次，每次只会持续3秒钟。回到房间的大雄签下了学习生死状，要在高中毕业前每天都学够24小时。然而当他打开课本后，刚才坚毅的决心有多燃，现在想放弃的思想就有多强烈。为了避免这次还是个三秒真男人，大雄一通电话打给静香，想约他一起学习，毕竟男女搭配效率加倍。可大雄出发30分钟后，静香却打来了寻找他的电话，生怕自家娃因一个棒棒糖被人拐了。小多拉连忙出门寻人，却在空地上发现了有了新欢的大雄。毕竟静香相貌普普通通，哪有外面的妹子玩得欢，看着自己的铲屎官比自己这个猫中海王还要渣，小多拉顿感渣王的头衔要被剥夺。为了让大雄有一颗海啸来了都无法撼动的决心，小多拉送给他一条坚定决心的坚持到底口香糖。于是大雄二话不说吃进口中，并决定要在5分钟内抵达静香家，向他请教学习上的问题。下一秒大雄一脚地板油直接起飞，全身充满力量，觉得自己不会被任何事物诱惑。他第一个遇到的障碍物是小夫，而小夫今天仿佛得了大病，就要主动接漫画给大雄，但大雄完全没有给他释放诱惑技能的时间，一招怼脸杀就让小夫别妨碍自己泡妹子，哦不是学习。大雄下一个遇到的是胖虎，而胖虎已让他当主力为诱饵，希望大雄可以陪他打球。大雄本想拒绝，可胖虎却手拎大棒继续和善邀请，于是大雄直接大闪跑路走人。胖虎还是第一次被人拒绝，决定今天必须手撕活人。不久后大雄成功抵达静香家，他略过冗长的暧昧时间，直接快进到1对1指导的私教课。学习完后，静香表示卧室新买了个双人床，说着便推着郎君直冲2楼，其中大雄一个走位躲开，又期待静香给他准备的惊喜，又想坚定自己当学霸的决心，直接化身影帝疯狂飙演技，在想与不想之间来回悍跳，最终理智战胜诱惑。大雄撇下独守空房的妹子，一脚地板油直接闪了。但他没想到的是，小夫的病情好像又加重了，不仅要请他吃法国进口巧克力，还要约他在星空影院鉴赏大片。看着小夫诱惑技能拉满，要代替静香拿下自己，大雄一脚必杀技就祭出了神兽对抗小夫。小夫平时连人都打不过，就更不要说大牲口了。大雄本以为拦路虎已解决，岂料阿雄又给他送上暴击，表示胖虎在暗巷埋伏，要把大雄打成肉酱。大雄本想绕道走，可为了能抄近路回家学习，他毅然决然变身孤身走暗巷的少年，出现在了胖虎埋伏的地点。胖虎表示自己人送外号老六，是个喜欢撕破脸皮动粗的变态。看着他摩拳霍霍，大雄一招虚晃直接跑路。胖虎原本抓住了他的命脉，然而大雄今天开了电动小马达，速度竟快到挣脱了胖虎的束缚，不仅成功逃回家中，还把在门口亲密接触的虎夫送给了大牲口当晚餐肉。大雄回到家后才得知，这场毅力考验就是小多拉算计的国王的新衣，原来他当初吃下的口香糖只是路边摊2元一块的寻常物，所以只要有恒心，他也可以完成自己想做的事情。于是大雄一秒摆烂，毕竟已经证明过自己了，不是吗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如果事事都可提前预知，让你从此走上人生巅峰，当然就需要你每天打扮成天线宝宝，您愿意吗？看到天上一闪一闪亮晶晶，大雄刚要许愿，却没想到是个悲剧，把大雄贴成无法呼吸。蓝胖子开启教育模式，哟哟，走路要走人行道，不准追逐和打闹，一半二看三通过，横穿马路可不行。大雄越听越火大，沉默不代表我好欺负，人无完人，谁能无过呢？蓝胖子只好掏出预感天线，只要带上它，万事提前知。天线一阵哔哔后，蓝胖子的身体自己动了起来，拿出枕头，正一头雾水的时候，天敌出现了。蓝胖子嗷的一嗓子，大头落地，好有枕头护体，才保住了蓝胖子的铁头。大雄觉得这是小孩子的玩具，在蓝胖子的苦口婆心下，大雄总算戴上了。这时，老妈喊大雄，天线显威力。大雄走到桌前，从盒子中取出耳塞戴上，再来到老妈面前。老妈上一秒还和颜悦色，下一秒就怒气直拉满。可大雄有了耳塞的加持，再也不怕被妈妈说教了。尝到甜头的大雄，绝对把天线佩戴到天荒地老。这时，
大熊决定要去给静香还书。天线指挥着大熊拿了报纸扫帚，接了桶水，再加上笔和口香糖。大熊觉得这非主流造型，自己可能会射死。蓝胖子塞好书，大熊就出发了。大熊也真是倒了八辈子血霉了，正碰到不爽的胖虎要当一拳超人。大熊嗷的一嗓子玩命逃窜，眼看无路可逃，就要接受拳头的洗礼。报纸中的海报救了大熊一命，原来是陆木匠要在车站办签售会，大熊总算逃过一劫。刚走两步，天线又发出指令，让大熊把口香糖一口造了。此时财大气粗的小夫因为区区100日元便一棍超人，一听小夫说谁捡出来归谁，大熊的口香糖就派上用场了，配合着扫帚成功取出，二话不说就换成了饮料。小夫可不允许大熊白嫖，这大熊也不亏，毕竟喝了一口不是吗。来到媳妇家还了书，可水桶到现在也没用上。大熊一脸疑惑地往家走，却被小轿车泼了一身水，这下水桶里的水终于派上用途了。车主下来道歉，大熊刚要开启满级咆哮，可一看来人，这不是陆木匠吗？大熊瞬间春心荡漾，拿出笔求了签名，迈着求偶的步伐回到家，迫不及待地跟蓝胖子展示。可这签名的地方，蓝胖子虽是无语，但不妨碍他对着水桶发骚。这时楼下的老爸一声呼唤，天线又发出指令，让大熊在洗衣机中拿了皮带。果然老爸求的就是这根皮带，听说宝贝儿子人在江湖走全靠头上线，老爸也想尝试一下。天线让老爸拿了望远镜、裤子和饭盒，虽然莫名其妙，但信天线得永生，拿着准没错。老爸也是个冒失鬼，刚出门也被车泼了脏水，只能这样去见老师了，还好自己带了备用裤子。老师对老爸头顶的天线很好奇。这时师娘说外面浓烟滚滚，众人来到阳台，老爸掏出望远镜，原来是有人在吃独食，做客戴望远镜也是神操作了。两人正在商业互吹，师娘又拿了自制点心来，一听老爸直夸，哎呀咋这么好吃呢，师娘就要给老爸打包点带回家。老爸嘴上说着那多不好意思啊，首先诚实地递上了饭盒。老爸这下丢人丢到银河系了，道具虽好，就是有点坑爹啊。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小夫拿出虎头钳，轻轻一按，就像胖虎变成了月半虎。就在刚刚，小夫来了一场视觉盛宴，他喊来小伙伴们见证这个奇迹，而胖虎甘愿沦为小夫的道具。只见他躺平身体，锁住四肢，而这把削萝卜皮的刀刃就是送走胖虎的致命道具，只需轻轻一插，胖虎就没了呼吸，身体也被一分为二。小夫口念咒语，胖虎竟神奇的苏醒过来，接着将箱子合拢，盖子一开，月半虎又成了完整的胖虎。三个字来评价，那就是 wonderful。 掌声如海浪般袭来。而能行动胖虎来当绿叶其实也相当简单，只需管顿饭。大熊也想跟小夫学两招，可就大熊的技术，这把会衍生魔术揭秘。大熊一气之下就放出豪言，要跟小夫来一场魔术对赌，输家则要表演鼻孔吃火鸡。如此大的赌注，大熊必须要跪求蓝胖子掏道具，可蓝胖子的道具又日常维修了，只剩一些奇葩另类的道具，比如这台一个人也可以猜拳的猜拳机，再比如这双手套可以让爸妈省下好多力气，再比如这个滴鼻液可以让你用鼻涕吹气球省下一大笔钱呢，还有这款可以压扁一切喷水就可复原的熨斗，最后就是你怀疑自己在做梦时无情将你拉回现实的做梦确认机。看来这场魔术对赌是大熊败了，而且虎父二人的魔术又升级了，这次他们要表演漂浮的月半虎，真是烫伤的时候去搓澡，大熊是一点胜算都没有。但蓝胖子却通过穿洞还钱来，用仅有的道具创造奇迹，两人来到空地一锤一钉打造出个完美密室。而蓝胖子的计划是这样的，首先需要大熊进入密室锁住双手，然后在密室下方燃起熊熊烈火，而另一方的缆绳自由蜡烛在烧，限时3分钟，而时间一到，密室内的烟花就会被点燃。我把你当朋友，你需要拿我放烟花？但其实蓝胖子会藏于密室，帮大熊解开手铐，再用穿透环逃走。而在烟花爆炸后，大熊再闪亮回归。这计划只能说三个字，天衣无缝。却不知穿透环被狗子看上了，大熊的魔术盛宴开始了。虎父二人还在吐槽，就看春夫一挥手，大熊闪亮登场。蓝胖子则于密室中拿出道具，唯独缺了穿透环。而大熊今天要带来的奇迹，就是要在3分钟内从这个充满烟花的密室中逃脱。蓝胖子一句穿透环没了，让大熊惊了。蓝胖子让大熊拖延时间，自己去找。现在表演自己会死，不表演则会被胖虎锤死。大熊只好用地鼻液编了一波唤醒牛顿的飞升术。
可鞭炮一破，意外触发了道具的开关，命运之枪缓缓升起，烈火开始燃烧。而留给大熊的时间只有三分钟，兰蒙的终于找到了偷环的狗子，但大熊未必等得及，就连虎父二人都担心起大熊的安危。大熊拼命挣扎，意外撞倒了椅子，钥匙落到了猜拳机上，大熊一个猜拳，意外戴上了拳击手套，手铐被挣脱，直接把自己打晕过去。而时间仅剩一分钟，大熊被呼喊声唤醒，而现在只剩一招了。大熊拿起压扁熨斗，在小伙伴们的呐喊助威中从缝隙中逃脱，可脑袋却卡住了。而现在只剩十秒，大熊希望自己在做梦，意外被捏了脸。而此时蓝胖子终于赶回，看着箱子落下，蓝胖子二话不说跳了进去，而下一秒箱子炸了，变成了美丽的烟花。此时下起雪来，滴落到大熊身上，让他变回原形，来了个完美的收场。那么小伙伴们觉得这场魔术精彩吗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腰瘦了，女人为了减肥能有多拼？上一秒刚立下紧实的 flag， 下一秒就吃麻麻香，程度好比中毒，自己想要做的事却要强忍着不做，简直惨绝人寰。还是大熊幸福，书包一扔就能随便去见周公。为了不让大熊成为三废青年，蓝胖子拿出上瘾药丸。蓝胖子，你确定没拿错道具吗？但道具不能只看名字，要看功效。比如让讨厌青椒的小孩同时吃下青椒和药丸，青椒就成了最爱。同理，只要大熊在学习时吃下，就会变成学霸。但大熊满脑子都想着作妖，拿出口香糖，决定拿老妈当小白鼠，这样老妈就没嘴吃零食，绝对能瘦个20斤。大熊真是笑出天际，感动上苍。谁知胖虎来砸门了，蓝胖子嗷的一声逃向二楼，胖虎难不成还能打到家里？岂料今天的胖虎出奇的友善，反手掏出两张通往地狱的火车票，激动的心、颤抖的手都躲进壁橱了，还是没逃过胖虎这一劫。本想着找静香商讨策略，岂料静香精明的很，就算世界灭亡了，那我也是不在家。至于小夫那就更狠了，高科技安排上，就算坦克来了也没用。两人幻想因为听众少，胖虎大发慈悲取消演唱会，可胖虎的宗旨一直都是唱死几个算几个。既然躲不过，大熊选择迎难而上，又爱上胖虎的杀人歌声。胖虎已经开始练拳了，谁敢不来当场垂死，但横竖都是个死，小伙伴们选择痛快的死，也就只有大熊两人懂胖虎的真艺术。胖虎拿起麦克风就要唱个三天三夜，大熊怕极了，看着跟台风媲美的音波攻击，蓝胖子赶紧掏出药丸一口闷下，胖虎的歌声就变得宛如天籁。蓝胖子载歌载舞，扭得像个250斤的胖子，胖虎的歌声只应天上有，人间难得几回闻。小伙伴们不嫌事大还来八卦，结果看到俩傻子相当亢奋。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要出意外了，大熊竟然卖队友，抓住小伙伴们就要给胖虎上供。看到全员到齐还都穿着应援服，胖虎相信这些绝对都是真粉丝，胖虎斗志满满，小伙伴们则人手一个药丸，只要胖虎一开上立刻吞下，就算再强的音波攻击，那也美妙的绕梁三日余音不绝。小伙伴们的欢呼声就是胖虎继续坚持的动力，静香爱了，小夫也爱了，还自创了属于胖虎的粉丝舞。夕阳西下，胖虎终于决定要闭幕了，可你问过粉丝的意见吗？这年头不把粉丝安排明白了，就算你昨天还是人气王，今天也能让你坐小板凳。胖虎显然是懂内幕的，麦克风举起来，扇子甩起来，左面的观众请举起你们的双手，右面的观众你们在哪里，前面的观众我听不到你们的声音，后面的观众再热情一些。可毕竟是免费的演唱会，胖虎体力不支请求结束，可粉丝还要再听500年。胖虎终于怕了，决定明天还开演唱会，才逃过今天这一劫。家中的老妈晚饭时间还在嚼着口香糖，蓝胖子为了快点听到胖虎的歌声，小短腿抖个不停。夜深人静，明明唱得如此爽，胖虎却做起了噩梦，被四名恶汉追着求开演唱会，谁知美梦成真。小伙伴们齐聚家中，如果唱了那绝对是扰民，如果不唱可能会被小伙伴们送走，那么胖虎该如何抉择呢？不要走开，下集更精彩。在未来世界，小偷这个行业将彻底消失，因为科学家发明了一款战斗门锁，即便小偷逃过了监控，可如果回答不上进门暗号，就会被一波电击治疗直接送走。这天大熊放学回家，远远就感受到一波杀气，原来是他为了狗命藏起的零分试卷被老妈无意间翻到，趁人不在家翻人家隐私，难道小孩子就没有人权了吗？于是大熊双手合十，希望小多拉祭出道具以暴制暴，小多拉只好拿出房间保护组合，
摄像头装在楼梯处，热显像装在走廊上，电击枪装在门对面，最后再在门上安上密码锁，这一套神来杀神的装备就成型了。想要进入房间，就必须说对提前设置好的密码。这时老妈察觉到了楼上的异响，决定直接上门开炸。在老妈通过楼梯处时，一张大脸随即显现在监控画面中，接着她路过走廊，热显像便告知大熊，老妈只带了凶器而没有带凶器。虽然前两关都像过佳佳，可密码锁才是老妈真正的考验，因为如果不能在30秒内回答出暗号，老妈就会被电击治疗。只见老妈身后的电击枪散发出阴间光芒，开始了倒计时。一套电击治疗下来，爽的老妈路都不会走了。这下大熊觉得天晴了雨停了，老妈再也不吓人了，于是二话不说就要当个足不出房的快乐肥宅。听闻此话，小多拉刚要开骂，虎父二人就上门来喊大熊当球童，有仇必报真大熊。只见他和善地邀请两人来房间一聚，然后再将两人拒之门外，只要他们对不上暗号，就是一波电击升天。这一波借刀杀人都让大熊高完了，而他也趁这波时间清空了冰箱里的存货，顺便将进门暗号改成了红鲤鱼与绿鲤鱼与驴。小多拉仅仅是上了个厕所，回来后竟发现大熊这个老六撕破脸皮连自己人都坑，于是他使出今生所学，各种口吐芬芳，因为身体早晚要被电击，只能先骂大熊个狗血淋头。与此同时，老妈发现家中出了贼，而且还在家中虐猫，于是一人一猫一拍即合。只见老妈头顶炖锅，小多拉则头顶私人定制特大号锅，出现在了监控画面中。下一秒，两人来到门前对起了暗号。还好老妈出手快，要不是小多拉就成串串香了。看着普通的铁锅成了渣渣灰，小多拉只好拿出穿透环卡办。岂料防盗组合不仅预判了他们的预判，还将枪口对准了两人。只听嗷的一嗓子，大熊躺着一战封神。现在大熊的房间易守难攻，所以唯一的破局之法便是让他主动开门。于是小多拉二话不说吞下一颗声音糖，扮起了身娇软萌易推倒的妹子。急に会いたくなっちゃって。静香ちゃんが僕に会いたい。于是大熊这个老色批让静香前来二楼一局，而小多拉用头挡住监控，再用老妈的身躯通过热显像，两人天衣无缝的配合丝毫没引起副智商大熊的怀疑。只见大熊打开房门，下一秒就紧接一个熟练的关门，他推他关，他们陷入僵局。还好大熊是个大长腿，用脚启动了开关，人狠话不多，一招送走俩亲人，别人都是不要脸的开挂，没想到大熊开挂竟是如此不要脸。可人总有三级，大熊本想去公园解决，岂料回来时窗户竟自动上了锁，于是他只好偷摸从正门进入。但如果不出意外的话，要出意外了，因为大熊竟然忘记了暗号，从吃葡萄不吐葡萄皮，说到了800标兵奔北坡，然后就被电击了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智商低的最好还是不要惹老妈。